非种人，追唔到地铁嘅反应，你系边种人？第一种，冷静型，即刻打横行避开众人尴尬嘅目光。第二种，白卡型，搭小一班车犹如杀人父母。第三种，坦克型，为咗搭车直接使用生命值硬折。第四种，痴线冇可能，跑去下一个站上车。就是这么简单。